With the 2022 Beijing Winter Olympics just around the corner, the Chinese people's passion for the cold is greater than ever, even in southern Chinese regions. 随着冰雪运动在全国的普及，现在南方也有条件进行这项运动，希望大家都来参与，为冬奥助力加油！我刚刚在教练的指导下学会了双板滑行，我觉得非常有意思，然后我以后会经常来，然后我发现我已经爱上了这项运动。他们更多的也是因为冬奥会才了解到了这些，尤其是像现在，因为冬奥会呀，在咱们国家举办了之后呢，他们觉得哇，滑雪是一个非常酷、非常帅的运动，他们会向往自己也那样子在这个雪山上面去滑。我觉得这是冬奥会带来的非常好的一个影响。滑的时候呢，好像就摔跤，但是还是很好玩，很有趣的。因为冬奥会嘛，所以接触滑雪的人就感觉多起来了。之后打算跟同事还有朋友一起约起来滑雪。